今天分享一款轻量级 AI 工具 GenPNG， 可以直接生成透明的 PNG 图像，作为日常的素材，用在自媒体视频封面设计中。视频的最后也会分享一些可免费下载和使用的图片、视频、音效、图标等一些常用素材资源站点。GenPNG 是一个免费的在线 AI 透明图像生成工具。透明图片可免去抠图的步骤，有多种艺术风格和定制选项，支持高分辨率图像输出，可以根据自己设计需要，选择不同主题和风格，快速生成专业级图像，用在自媒体视频、网页设计、广告制作、图形设计这些场景。在首页可以看到有不少 PNG 图片了，都可以直接下载，免费可商用。每个免费账户每天可获得200积分。可生成大约20张图片。用 Google 账号登录后，在首页最上方的 Prompt 框输入提示词，结合需要输入反向提示词，选择风格后，点击 Generate，10秒左右就可以生成透明图片。点击已经生成的图片可以查看详情，包括正方向提示词。如果对图像不满意，可以点击 Remix， 利用当前或者微调下提示词。重新生成一张图。Finder 也可以生成 PNG 图片，虽然免费账号只有10积分，但网站有8万多免费的透明图片，可以搜索并下载。Chromia 前面介绍过视频生成功能，现在也新增了生成 PNG 功能。免费账号每月会更新10 coins， 生成一张透明图片 0.3 coins。结合自己的想法和创意，生成的 PNG 图片可以作为素材使用，还是很方便的，建议大家收藏。后面再分享几个自媒体视频制作过程中常用到的一些素材站点，都可以免费下载和使用。音效和背景音乐，逃声网，非常强大的声音搜索引擎，集合了全球100万级免费音频数据，每个声音都有明确的原作者和授权许可协议。配合自带的音频蛋下载系统，可以跨站打包下载资源，找音效和 BGM 利器。耳灵网，国人发起的非营利公众项目，采用 CC 知识共享协议，汇聚国内众多专业录音师和业余声音爱好者，拥有庞大的声音资源云库和完善的授权使用机制。Adobe 音效库， Adobe 音效库是一个免费的开源的音频库，为用户提供了数千种高质量的音效素材。从营造氛围的环境音，到天气水下、体育、科幻活泼有趣的卡通音效，再到细腻逼真的拟音脚步声与刺激心跳的恐怖音效等，可广泛应用于音频录制、编辑、混音等多种音视频制作场景。图标库 macOS Icons 是一个免费的开源图标网站，免费提供5000多个 macOS 应用程序图标，涵盖了常用的第三方应用程序。所有图标都采用圆角矩形设计，图标格式为 icons， 可直接下载并使用，完全开源。阿里巴巴矢量图标库，功能很强大且图标内容很丰富的矢量图标库，有图标库、矢量插画、3D 插画、Lottie 库、字体库，这些资源都可以下载使用。图片、视频资源 Pixabay， 全球知名的图库，现在已经发展成为全面的资源平台了，目前拥有数百万张高分辨率的图片、矢量图和插图。Pixabay 也提供免费的音乐和视频资源了，都可以在视频制作、设计和播客等项目中免费使用素材，而无需担心版权问题。Pexels 是一个免费、高质量、使用便捷的图片视频素材网站，提供大量免费可商用的高质量图片和视频素材，涵盖多种主题和类型。所有图片和视频均可免费下载和使用，无需注册账号，支持中文界面和中文关键词搜索。Freepik 目前已经成为全球最大的高质量图片素材资源下载网站之一，大部分的图片资源都是免费的，只需要注册一个账号，就可以无限制的下载和使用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还记得点赞并订阅频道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